坐在橘色大塑胶箱滂沱大雨中，就像是在划船一样。不过仔细一看，会发现这里根本不是河边。凯米台风袭台带来强烈雨势，民众不用出门就发现水已经淹到自家门口。大雨一直下，水也退不了，只能苦中作乐，在水中游泳，或是挑战在狂风暴雨中骑自行车。 这次屏东淹水状况真的可以说是相当严重，不少地方都传出灾情。同样在长治乡，部分住家甚至淹到小腿高度。另外，德荣村下错街更是被水完全覆盖，整条马路完全看不见路面，就像一条小河淹到半个轮胎高。 就连村庄也没能幸免于难，滚滚黄沙泥流从高树乡太和路山上流下，居民开车都只能涉水而过。 还有平哥大附近也出现积水，至于和生市场旁也是降下豪雨，同样导致淹水灾情。即使雨刷已经开到最高速，仍刷不掉玻璃上的雨水，但还是能看见水已经淹没整条道路。 凯米台风来势汹汹，不止带来大雨，狂风甚至将大树吹倒，挡住往来道路。而在东港华侨市场前，同样在台风夜越晚雨势就越大。开车经过，眼前却是雪白一片，还以为哪里降下大雨，原来是台风导致消防系统故障才会产生这样的景象。只能说台风天上路还是要随时注意路况，避免危险发生。TVBS 新闻林玉珍、沈寿综合报道。 一艘大货轮停靠在岸边，巨大海浪不断拍打船身。不过船只明明应该出现在海中央，怎么会突然搁浅岸边？海巡署第8巡防区指挥部于昨日透过雷达发现一艘印度尼西亚籍伊利安娜水泥专用船，因船舵故障无法航行，位于嘉路塘安检所西北方 0.4里处下锚后随即搁浅。原来是因为故障需要维修才停靠岸边。24号下午5点23分，海巡署第8巡防区指挥部接获基隆海岸电台通报船只状况。晚间10点37，伊利安娜号维修完毕，约20分钟后起锚准备往南，却在晚间11点36分被风浪冲到嘉路塘海滩搁浅，距离岸边仅有0.1里。本部随即成立应变中心，同时通报屏东县政府灾害防救中心、海保署 屏东工作站、南部分署第6岸巡队及第14海巡队共同待命协处。这艘伊利安娜号总吨位10306吨，轮长117公尺，轮宽25公尺，船上载有印尼籍船员共20名。没想到凯米台风风大雨大，竟能将货轮吹到岸边搁浅。 因为距离岸边实在太近，加上风浪依旧剧烈，暂时无法往外开出。海巡署表示，所幸目前没有油污外泄，船上人员也都安全，会持续监控掌握船只状况。TVBS 新闻叶凤达、林玉珍、沈寿屏东报道。 大雨夹带着泥石，路面上有许多碎石，整条道路如同小河一样，完全无法通行。我出峡看灾，走到这边就不能走了。这里是嘉义169线往乐野村的路口，下坡路如同瀑布一般，场面十分震撼。就连阿里山小火车的铁轨全都被水淹没，同时还在不断下着大雨，一旁的山坡地就像是小型瀑布一样，把雨水全都集中在轨道上，场面相当惊人。 原本应该热闹滚滚、人潮很多的阿里山奋起湖，街道上空无一人，灯笼和树叶都被风吹得不断摇摆，路面上的积水不断往下流，一旁还有四处散落的树叶和树枝。不过，不止山区雨势惊人，就连阿里山山脚下的中埔乡也有民宅被大水入侵。目前是停电了，摩托车是也已经淹水，已经淹过了。 民众好无奈，因为电风扇和家具全都泡在泥水里，摩托车来不及迁到高处，全都被水淹过。地板上的物品散落一地，还有不少东西已经随着水流冲走。中埔乡社口村24号晚上11点左右，雨下太大，水从对面的水沟涌了进来，冲进房子里，同时还夹杂着一堆泥巴。 水沟那里，它水就开始涌进来，然后涌到我们家，而且它也就是外面，到后面之后就整个涌进家里面了。
地板一片狼藉，淹水虽然逐渐退去，但最夸张的时候还淹到小腿肚，后续的清理又十分麻烦，让民众好困扰。而根据气象署统计，过去48小时内阿里山的累积雨量就快要破千，民众一定要特别留意。TVBS 新闻季建亨、徐敦嘉义报道。嘉义县主要河川巴掌溪议题淹没柏油路面，消防人员前进水上乡义兴村，拉着橡皮艇要将民众疏散到安全地点。同一时间，嘉义县鹿草乡后决村加39线南进排水沟，清晨4、5点溪水暴涨，导致附近村庄全泡在水中。停在路边的小轿车轮胎通通看不见，部分民宅积水也已经淹到小腿肚那么高。嘉义县消防局出动橡皮艇，成功救出5人，并持续搜寻其他受困民众。内底是淹偌悬啊？到这有啊，越来越高了，越来越高。所以几点开始抓？就是要入去啊！哎，快5点，再去摸档嘛。这样门会越来越高了。哦，已经请工手预防性疏散了，现在还有很多人被我们救出来了，我们陆陆续续的在救出。清晨接近2点，嘉义县消防局也获报湖子内水深及腰，有居民受困，随即出动7辆消防车、4艘橡皮艇，在环湖路102号一带疏散民众，共18人顺利脱困。目前大雨还在持续的下，水上乡、鹿草乡、中埔乡等多处低洼地区淹水，许多桥梁也达到1级警戒水位，紧急封闭中。目前呢，还是有部分的居民就是他们选择是留在家里，他们觉得水位可能是还没有那么危险的。那村长有紧急请他们就是水电的部分都先不要使用，出动了5部的一个抽水机，那5部目前都是停运转的一个状态。那希望就是可以赶快去让这一个严重性呢不要再增加。中台凯米在嘉义县降下惊人雨量，就算抽水机全力运转，都追不上巴掌溪溪水倒灌的速度。TVB 新闻季建亨在嘉义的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TVBS 新闻网 APP。